Hello， 各位伙伴，大家好！今天给大家分享一款功能强大的实时 AI 语音变声软件，具备100多种声音滤镜和150多种音效，支持实时变声、文件变声与录音变声，可自定义声音参数，适用于游戏、直播、通话等多种场景。软件兼容 Windows 系统和 macOS 系统。软件的安装包获取方式，我给大家放到了主页简介处，有需要的伙伴可以获取安装。安装软件后就是这样一个操作界面，在左侧分别有实时变音，然后的话音效库，还有文件变声、使用指南，还有一些详细的设置等等一些。那在实时变声的这边有全部的，分别是热门的，还有就是下面的不同的声音的，有女生的，还有男生的，还有就是动漫的、恐怖的，还可以进行调整声音特征等等这些，非常的齐全。那现在的话，我给大家解释一下它该如何进行使用。那我们如果想要使用这款软件的话，首先需要有麦克风，在右下角有输入输出设备。那现在我们点击打开，这边的话需要点击我们的麦克风。那现在我的麦克风已经连接好了，然后下面的话有扬声器、有耳机，还有就是音响。好，那现在我打开我的麦克风，那大家可以听到现在我的声音已经改变了，但是因为参数调的不是很好，我重选一个磁力的，看一下，然后我们这个太快了，我调一下。好，在右侧可以进行调节。好，那下面的话还有狼人，换一下，这个声音怎么样？如果说不满意的话，我们可以自己进行调节。好，那现在我把麦克风断掉了，就是给大家演示了一下它的一个效果。那它的音效是非常多的，在这边的话有热门的，然后女生、男生、动漫、恐怖声音特征啊，还有其他的这些就设备啊等等都可以，就变化的、喇叭的、风扇啊等等这些都有。然后的话还有就是场景的，在水下、游乐场、回声啊、广播啊等等这些。如果说你在直播或者说想要做一些搞笑视频啊、配音视频的，那这款工具的话是非常好用的。这边的话还有音效库，那现在我们可以打开看一下。看一下，好，川普的这边也是，看一下，非常的实用。那下面的话还有一个文件变声，那我先把它关掉。好，那现在我先把这个关掉。那下面的话有一个文件变声，进入的话我的实时变声会暂停，然后我要退出之后的话才会进行恢复。那现在的话也是一样的，我们拖入文件之后的话就可以进行调节，然后这边的话还可以进行录制我们自己的声音来进行改变。那这里面的话有很多游戏，也就如果你要用于游戏直播的，那这里的话有很多的一个使用指南，好吧？以上就是本期给大家分享这款软件的安装包获取方式，我给大家放到了视频简介处，有需要的伙伴可以获取安装。